我妈也有视频的信息，带她来了解下我关于行程卷。行程卷就发放成贴片后，又发贴单，两万五平方。贴纸出现一些个三种，然后那里到处写白玉虚的，嗯，三孔的那个瓦砾土。树叶灯、小鱼干、小仙女，咖啡味灯、写信写仙女，然后整个小院就是鸟语花香。 我给后头有其他专业也请手机装置，无人机、电子商务，还有机电、食品、高考文化班，差不多是绿树成荫。再来看我给后生一个健身的地方，有9个多个篮球场，还放一些羽毛球场。前头古东西后生食堂，啊，给东西学校，给后生公寓。 配备海月灯，跟预算再减，这张古装是新疆啊，和雨神公寓，那些乒乓打乒乓球。